欢迎暌违四年的俊陈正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俊陈正仁，欢迎来到我的新单曲《我们的爱》。我们这一次的是我自己的爱情的故事，我第一次就是完完全自己录这首歌，我是在我的 kitchen 里面录的。对，要练 expense 吗？对，因为我歌也写了嘛，所以接下来就慢慢的，慢慢。如果做不到，可以做别的东西。